南投县长许淑华上任后，积极打造宜居的城市。为了提升社会的福利，县议员陈淑慧、林益如等多位的议员于定期会中建议县府将敬老爱心卡搭乘计程车的单趟补助费用调高到100元。许县长也表示认同，将研议调整，预计明年1月就能实施。南投县政府社劳处从去年底开始提供敬老爱心卡可以搭乘计程车的服务，受到民众热烈的回响。县议员陈淑慧就建议县府可以将原本单程补助85元提升到单程100元。因为发放爱心卡初衷呢，就是要敬老，让这些长辈在搭乘公共运输的时候可以很方便。计程车我们现在的补助是每趟80块钱，大家都认为是太少。对计程车使用率，然后一次性的80块钱增加到100块钱，这样的方式，我们用渐进式的来做。那当然我们现在不只是除了客运市中心的客运、国道的客运，包括现在从台铁啦、计程车一直都能够来使用。那很多的长辈也希望过去本来在计程车单程是补助85块，那希望我们是不是能够有所提升啊。那我们也经由内部经过讨论，那今天呢这个议会也再次的针对这个问题来提出，那我们会同意把目前呢长辈单程的85元提高为100元。有民众反映希望县府可以放宽敬老爱心卡的使用范围，和其他县市一样可以拿来交健保费等等的用途。许淑华县长表示，目前南投县的敬老爱心卡还是会以鼓励长者搭乘公共运输工具为主。有很多的这个长辈也有提到，像别的县市是不是有像可以付健保费啦，或者是说这个挂号费等等的。那基本上因为这个会牵涉到整体的财政的状况，而且我觉得违背一开始设定这张卡的用途，我觉得应该要从这种卡的用途来做确实的讨论。那至于是不是未来要去增加其他的社会福利的讨论，我觉得那个是另外一个面向，所以我们不建议会把这些的这个费用挪来做其他的用途。县长许淑华上任以后，积极推动宜居城市，注重每一个年龄层的社会福利。这次增加计程车的补助费用，将由县府社劳处进行调整，预计明年1月就可以正式上路。记者徐韵良现场报道。